先看视频。这个扳手一共有8个套筒，头部可以360度旋转，它一把顶8把，不管是拆小螺丝、横着拆、竖着拆，360度都可以拆，还是拆个大螺丝都非常的好用。特别是遇到这种螺丝杆太长，套筒扳手根本就够不着。咱们这把扳手同样可以拆，拆下来的螺丝还可以牢牢吸附在上面。买回来了，走，开操。这个8合1的扳手看着挺强的啊，东西呢就是这样的，做工看着还是挺不错的啊，很有分量啊。它一面有4个头，可以这样旋转来对应不同的尺寸。然后这一头这呢，还真有个吸铁石。接下来咱去拧几个螺丝，试试它好不好用啊。先试一下这种平面上露着的啊，找个合适的尺寸啊，套进去。没问题啊。然后到这挡住之后呢，还可以这样一拧，这样往下拧。再试一下这种两边有遮挡的啊。把它拧出来。我靠，这样也塞不进去啊！这还不算很难的，反而不如这种常见的实用啊。